你们两个就是国贼。 质疑前美国国务卿庞培欧日前访台涉及商业利益，国民党立委费鸿泰劈头就怒呛外交部长吴钊燮是卖国贼，下一秒更直接暴走。2份公文是什么？那2份公文是假的吗？这正常的评估啊。那2份公文是假的吗？是在评估的。假的吗？连番开炮，完全不让官员说明，而费鸿泰甚至爆出口：郭明鑫还是教授，你真丢人的！冷静冷静，气壮不代表理直啦。 丢人！我跟你讲，郭明鑫，你丢人，你丢人！外交部长，你不要脸！又来了。就算行政院长苏贞昌连忙缓颊，也都没有用。但这种质询方式，不止网友炮轰，这种人也能当立委，真的没救了。台北市民真悲哀。提升台湾国际空间有什么不好？其他立委也是直摇头。国民党一向对中共献媚，国民党的委员用爆粗口的方式对待我们的官员，我们认为这样就连基本的礼节都没有了。请教院长愿不愿意签？国民党立委李德维则是秀出自愿优先接受军事征召令，还说自己已经先签了。原本要给官员下马威，但立刻被苏贞昌来一记回马枪。委员可以回去贵党也呼吁一下，全部一起共护国难，对抗中共来犯。 乌俄之战延烧，中共文攻武吓不断，美国重量级人士接力来台，行动挺台，费鸿泰却在国会情绪性发言，用不雅字眼羞辱官员，也难怪苏贞昌再次呼吁全民抗敌重要性。三立华大梦周感知小组台北报道。